法官当庭实测，开车前喝漱口水，酒测竟超标。开车上路前喝漱口水，竟然会酒测超标？没错，这还是法官实测发现的。这姓男子去年八月早上在北市街头逆向行驶，被警员拦查，发现酒测值高达 0.31。这男坦承当天凌晨和朋友喝了三杯 whisky， 但坚称自己在车内睡到天亮，认为酒气散了，还喝了漱口水才开车上路。逆向是因为路况不熟，不是因为酒驾。虽然他车上确实有漱口水，但警员证称他当时身上都是酒味，酒测前还喝了矿泉水漱口。检察官因此认定他酒驾，将他起诉。一审法官函询这男使用的漱口水厂商，发现酒精含量为 19.5%到23.8%，再加上他酒测时才使用完漱口水五分钟，可能影响酒测准确性。法官为了模拟当庭要郑南用漱口水漱口一分钟，六分钟后再用矿泉水漱口，接着对他进行酒测，发现酒测值竟高达 0.44， 比他被查获时还高，因此证明这款漱口水使用后酒精会残留口腔，因此判郑南无罪。虽然检方上诉主张郑南有多次酒驾前科，且他被查获时脸色发红，但二审法官认为检方提不出有力证据证明郑南酒驾，仍判他无罪，全案确定。动新闻台北报道。政党收买不了苹果，但你可以属于你的媒体苹果新闻网。